天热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麻酱拌面。蒜末、辣椒粉、芝麻、葱花、热油爆香，生抽、陈醋、盐、鸡精，加细好的芝麻酱拌匀。面条煮熟后，捞起锅下凉水，淋上调好的料汁，黄瓜、胡萝卜丝、花生米拌匀即可。